嘛呀？吃啥？啤酒烤鸭。拿过来，我帮你尝尝味儿。好了，没你事了。你太过分了！你再说一遍。我错了，你别打我，我去前去吃零食。吃零食，走。大聪明，给小捣蛋拿包小桃子。去，自己拿吧。你给我撕开。好的，老板。喂我。来，张嘴。嗯，哎呀，这个焖真爽呀！哎，小刘子，吃啥？拿过来给我吃一口。嗯，造反了你！我脸色，这还差不多，走。哎，怎么是这个样子啊？